日间之大，无奇不有。如果说中国景观最为神奇的地方，那么非贵州莫属。今天要带大家看的就是贵州有个十分神奇的地方，这里原本是个天然山洞，但是却因为当地村民酷爱篮球，所以如今成了一个天然的山洞篮球场。这就是位于贵州省毕节市纳雍县猪场乡新春村的山洞篮球场。因为当地村民十分喜欢打篮球，便自筹了接近24万元的资金，在原本的天然山洞里打造了这么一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篮球场。山洞篮球场建于大山之内的山洞里，山洞洞口高约20米，宽约6米，篮球场长28米，宽15米，符合国际篮联标准。这个山洞是自然形成的，非常安全。在施工之前，村里请了许多相关单位来评估地质、安全性等。在施工过程中，没有使用任何爆炸物品，而且为了通风，还在山洞顶部开了天窗。这个自带空调的溶洞篮球场迅速走红网络，社会各界纷纷关注。我们今天也来看看。我先下去走一下，这还有观众位置，可以坐很多人在这里看打篮球的。很大一个溶洞，上面有钟乳石，上面还有一个像天窗一样的洞，这个洞口就一扇门一样，好大的篮球场。这上面还有乐器。声音好大！第一次发现，在这么大的山洞里面建篮球场的，在这里面天晴下雨打篮球都特别凉爽。我这个山洞我就不用做任何解说啦，你们都已经说得很好了，我就蹭你们就可以了，就跟着远方老师走就能了解了，他都来过几遍了。我在这里蹭内容，这里的解说台词。可以看到前面的话是有一个联的，然后上面写的是纳雍县猪场乡新村村第3届村民摸会。哦，原来这个地方啊，他们是村民所建的。那据了解的话，这个洞的话，它是历经2年的时间，然后村民们筹资筹到了24万，然后在这里建成的。那为什么村民们会选择在这样的一个地方，就是在这样的山洞里面的话，建造一个像这样的露天篮球场呢？是因为村民们不愿意浪费耕地的资源，加上村民们很喜欢打篮球，所以说就选择了在山洞里面建了一个这样的篮球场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今天的话，在贵阳这边的话是降温了，所以说我一路进来的时候的话，在外面只有4、5度的温度，然后在山洞里面的话，它是感觉到非常温暖的。整体的话可以说是这个洞口的话，它有在这个山洞里面打篮球啊，它冬暖夏凉，4季恒温，而且无论风吹日晒，无论雨打风刮，在这里面的话都是可以照常打篮球的，这还是让人非常羡慕的呀。哎，我们往上看的话，发现上面还有一个天窗啊，让我们打开天窗说亮话。那个天窗那个位置应该下雨能不会漏进来吧？我蹭到了，我把你刚才那一段话用上。
你好。哇，这3个小朋友都是你们家的吗？啊？这3个小朋友都是你们家的吗？哦，是哎。你知道你们这个篮球场修了多少年了吗？修了好多年了。啊。哦，他修才15年了。4、5年啦。哦。就修这个篮球场之前，这个山洞里面是一个什么情况，你知道吗？哟，是在深里。很深是吧？哦，是在深里，人家这喊挖起来挖，往这把填了那石头填。哦，等于说这个山洞它是很深，哦。然后挖挖机把它填了一部分是吧？哦。你们家3个孩子啊？有4个哎。4个。哦。他们2个是双胞胎吗？穿一样的。4个不穿，这个是双胞胎。嗯，那个单呢，总共3胎，4个孩子。有个读书后。哦，有个读书了。哦。修这个篮球场，你们家也是筹钱的吗？咱们筹，人家上面拨一部给，打工这些有捐钱合唱，有斗钱合唱了修。哦，就上面有拨了一部分。哦，上面拨部分合唱了哎。那你们村民有自己也有筹钱吗？哦，自己村里出钱。那打工的这个都200有，100有，300有。哦，100、200、300、500都有打工的。哦。那你们家有出吗？出嘛，咱们出，你不也要出好。哦。那你们家也有人喜欢打篮球吗？有嘛。啊，也有哈。哦。他今天是没有人打篮球，是因为这些都上学了吗？上学那时候在阿头有篮球场。哦，在那下面也有篮球场。二面有学校的有篮球场，这个篮球场是等于是我每村都拨钱来这里。哦，这里面打篮球的几率多吗？多的，所以人家现在昆出门打工条本人都得打了。哦，没人打了哈。哦。以前就没有打工之前很多人打。过年这昆转来，全部喊转走来打。过年的人多啊。哦，过年人全部转了。飞完了，手都冻僵了，飞了2个电池，啥也没飞着，感觉都没有出来一条顺滑一点的视频，太难了，飞这个无人机，手都冻僵了。现在我要留1颗电池，去到下一个地方再飞。问一下远方老师要去哪里？我们去哪里啊？现在我们要是一个古寨，叫银上古寨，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地方。它那个古寨是建在那个悬崖的上面，那个悬崖的中间竟然还有一个山洞，山洞里面呢住有1户人家。哇塞！对，有多少公里啊？你这里？我还没看，应该是有将近100公里吧。我这车能去吗？可以，应该没问题的。哦，那好，我先把我这个无人机充上电，我要就导航走了。